来罢免掉5派役的领衔人之一李浩亮，伊的妈妈进前因为惊后生爱替死亡人士来排责任，是一度想要租志工团帮忙查核掉人事书，甚至佫寄批，互当地真侪里长甲议员拜托因收件时阵会当协助来审查，佫讲会以李浩亮挂乌人目镜相片当作是收件的暗号。李浩亮是来背回讲，迄是伊妈妈进前寄出的批件，后续并无来启动着查核的作业。天门拖落街，万华罢免5派役的总部，到收件时间，门锁关条条无营业，当然附近人水站点公款也无看人。这名册的部分有跟党中央说及时来做更新吗？我没有接到任何名册，所以这个我真的不知道。李警头前，佮在附近名册团圆，也毋过为这公煞无到1礼拜，都互调查局搜索。而且，就是第2阶段领表的讲一讲，李浩亮的老母佮寄批互当地里长。我听说是国民党跟无党籍的有收到，民进党籍的都没收到。批内底自称是罢免的工作小组，强调要避免死亡甲幽灵人数，较袂牵连到相关的法律问题。佮讲工作人员去收件时，会摕一张李浩亮挂乌一个目镜、穿红色晒相片收念手。正常合法的联署，大家都可以接受啊，哪有说这样寄来就叫我们配合他寄这个莫名其妙的信来？寄到里办来了，这个是里办是公家单位呢。现在跟妈妈的关系处理的还 OK 吗？我觉得妈妈也是真的是担心我了，然后我们这边会跟妈妈再继续沟通下去。想要组成志工团，请里长到3更心休。也毋过这个计划当时早就很好决定，是讲老母上烦恼的代志也是发生啊。捌也了李浩亮名册来源，也就是那样青工会钟小平也收到这张批。写给里长跟3个议员嘛，国民党3个议员，他打电话来没有回他，没理他。我知道那个黄旅没有拿名册给李孝亮，这是确定的。其他我不晓得，我觉得他们在运作嘛，我们是外人嘛。罢免的人数引发到后续的风波，如今拢交予司法来做裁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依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